欢小吉，居苏州，喜欢朴素自然的东西，作品见散文、读者、芒种等。一40岁该是狠狠心斩断万千烦恼丝的时候了。多少个患得患失的夜晚，听窗外月光落在枝头的声音，温暖、骚动、昂扬、站立，都与你有关，也都与你无关。生活远没有我们想象的单纯，就像我和你，不是爱过者不爱能说得清楚。不知经历衰多少，但决心来揽上楼，我们都已老了。女人在屋顶晾晒丝绸的棉被，苦绿的丝绸背面在秋阳下一闪一闪，散发着香如已磨的味道。梧桐树在窗外和三更的雨在纠缠，斑驳的叶子在黎明的微光里散发着乐之天命的味道。慵懒的黑猫在青苔院落里闲步，却又在墙头倏然而逝。秋风拍打锈蚀的门环，散发着穷穷独立的味道。素年锦时，时光缓慢，多少的隐忍纠结都偃旗息鼓，多少的心酸委屈都春风化雨，多少的兵荒马乱都绝处逢生。这世上走得最急的总是最美的时光。二，喜欢一个人在洛阳周边的那些村庄漫无目的的流浪。我看到牧羊的老人在唱情歌，八月的庄稼心里急，哥哥晚间一黑就疼死你。我看到一个小媳妇在房顶晾晒崭新的嫁妆，绸缎的被子因为吸满了阳光柔软而又蓬松。我就想，如果这辈子盖在我和他身上该有多美。我看到暮色四合的南光地，男人和女人在偷情，风吹草低，两个人好像受惊的兔子一下子就消失在前面的村庄里。不能说我不喜欢脚下这片生我养我的土地，但我真的无时无刻不在努力地逃离这片土地。太多的隐忍难以启齿，太多的纠结一团乱麻，太多的委屈进退两难，谁不想逃呢？一段辜负了的情，一个擦肩而过的人，人到中年越发想念。明明知道是鬼迷心窍，明明知道是相忘江湖，明明知道是流言蜚语，可还不是心有不甘，还不是跃跃欲试，还不是藕断丝连。三，夜读宋词，读到燕姬道两鬓可怜青，只为相思老一句，真个是心头有无尽的怅惘。当时明月在，曾照彩云归，为什么有些遗憾要用一生去补偿，为什么有些重逢要等到来生。刹那间我来到这个小镇已经十年了，无人这辈子究竟有几个十年呢？十年之后的今天，我们是朋友，还可以问候，只是那种温柔再也找不到拥抱的理由了。这世间有多少的分手还不是藕断丝连，这世间有多少的牵挂还不是欲说还休，这世间有多少的放下还不是自欺欺人，这世间又有多少的男女还不是用朋友的名义默默地爱着。雨中黄叶树，灯下白头人，多少的不甘春去春又回，多少的等待春风吹又生，多少的落寞春潮待雨晚来及。十年我们足可以会尽展情思，放下该放下的，忘记该忘记的，丢掉该丢掉的，开始该开始的。事实是我依旧是一个人。四，骑马一斜桥，满楼红袖招，十万首九千伤，几层主眼看猴王，当时年少春山宝马，昔年重流一一汉难，今看摇落西闯江寒，书犹如此人何以堪。十年一段无人问津的日子，十年前的小镇街角有一个绿皮车厢的加油站，每次经过总觉得那个加油的中年汉子一定是个有故事的男人，不然他可以用绿皮车厢做房子呢？加满油的火车可以逃离苦难，可以驶向幸福，可以说走就走，那个男人的心头没有一列逃离小镇的火车呢？解不答，你样样都好，样样比他强，你只有一个缺点，你不是他。这世间的无奈也不过是你爱的人却爱着别人吧。独往径直的过一江门外，心里都是苦涩，我冒犯了人们的指责，一步一回头的飘我意中人，我怎样欣慰而胆寒喝。五，那年的小镇我们都十七八岁，
雨滴飘满了整个小巷，被春天接住，被你碧绿的棉袄接住，被我忐忑的心接住，我会随着你回家，看见你咣当一声消失在灰色屋檐下，斑驳的门楣上褪了色全连自追心，多像没心没肺的你在对着我笑。灯火欲黄昏，洛阳城里风故人，道不尽多少旧梦前尘。这些年你一直在我的心里藏着，从心头挪到心底，从心底又挪到眉头，东躲西藏，惶惶不可终日，既见不得光，也拿不出手，既要躲着父母，也要躲着儿女，更不敢让他知道，要多隐忍就有多隐忍，要多憋屈就有多憋屈。有些人一旦遇见便一眼万年，有些心动一旦开始便覆水难收，再优秀有人会对你不屑一顾，再不堪有人却把你视若生命。六，兵荒马乱的中年，多少意外和惊喜，措手不及，狼狈不堪，恍然一梦，能够说出的委屈便不算委屈，能够抢走的爱人便不算爱人。有的人注定要等人一辈子，有的人注定要被等一辈子。年轻的时候连多愁善感都要渲染的惊天动地，长大后却学会越痛越不动声色，越苦越保持沉默。成长就是将你的哭声调成静音模式，做朋友不甘，做情人不敢。在这个偷情的年代里，我多想做一个光明正大的人，免得那么多的正人君子们说我不是人。能够张扬，谁愿意锦衣夜行，明明相爱谁愿意咫尺天涯，一个笑就击败了一辈子，一滴泪就还清了一个人。我等了你那么多的春夏秋冬，我一个人，我盼了你那么多的风雨晨昏，我一个人。得谁的昨天，度谁的今日，还轻一波无情泪，恨不相逢未剃时。少年时你是穷小子，人家是白天鹅，爱他却没有爱的资本。青年时你为生活奔波忙碌，人家为人妻为人母，见人家都没有机会，空留作午夜梦回。中年时你鲜衣怒马，人家含饴弄孙，想爱却没了爱的资格。恨台上青青，或台下我我，不是我跟你。四出明月种梅花，竹林小集阮小集文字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